根据曝光，华为 Mate 50 Pro 的正面设计采用居中挖孔屏设计，孔径非常小，而且保留了华为超曲面设计风格，看起来非常高端，屏占比更加高。续航方面，华为虽然强大的不是最明显，但这次华为 Mate 50 Pro 或将也会迎来一个大升级。机身内置一块 5500mAh 超大容量电池，续航比以往的 4500mAh 电池变得更强劲不少，这对商务人士来说非常友好。